绅士会喜欢的什么东西？我们不说话。这样，我要说一句，在这个现场会暴动的话，其实这边所有角色我只认识初音，其他角色我叫不出名字。来人，虎头铡伺候！你真的是厉害耶！你要最好笑说，有过一大堆初音的转单，为什么？加油！哎，好漂亮哦！这是连，然后这是零，连跟零。我现在正在学习。如果是路跑，我就直接上。对不起。他都突倒了，我看了强迫症好痛苦啊！我好想要伸进去把它伸起来。我也看不出来它有什么特别的形状，可是我这个也蛮明显的，它是头发，然后身体跟脚胶。可是它这个有点太焦了，就主要是脸没有看出。对对对。闭上也很棒，你要吗？好，加油！你要胸包。这个重量，但它没有声音哎，所以可这个，我觉得我猜应该是这个，因为它没有声音。它没有声音。你该不会？哎，这超棒哎，超可爱的。
较喜欢这一次的吊饰。我觉得这吊饰好好看，而且这次的这3个我都很想要。要再扭一个吗？这个重量应该也是一个。你会不会把3个吊饰直接凑齐啊？我不知道，打开。哦，重复了，可恶。啊，好吧。我可以等你，你再抽一个，我可以给你换。这个以外的。对。就是你要这3个吗？对，或者是上面那2只。我运气出来上面2只啊。我用这一只。不，加油，拜托。又没声音了。没声音了。不会再重复了吧？不会吧？不会吧？哦，没有。你抽谁啊？没有啊。没有重复。是那个普通的雪珠鹰，但我觉得它很可爱。可爱啊！可以。加油！加油！拜托，不要重复就好。标准越来越低了怎么办？哦，徽章，绝对是徽章。那就还好。拜托，3个鸡。看到蓝色就可以了。不是，是跟你一样。啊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这个红。好。可以，不要重复就可以。我啥都拍不到。大姐也很可爱。嗨。好嘞。但我觉得这一次的这些都很可爱啊。对啊，而且我觉得它这次有一个亮面银边的感觉，很好看，赞赞的。徽章。重量徽章，我觉得。这徽章，哇，好漂亮啊！哇！哎，抽到大奖哎！徽章里面大奖。我喜欢这个。